半落下，蓝伟华、林文怡深情一吻，看似幸福美满的婚姻，蓝伟华却在结婚周年意外离世，但还留在人间守护着爱妻。思念涌上心头，林文怡一想到蓝伟华就眼泪流不停，在戏中满满哭戏的她都靠这招生出泪水，就是可能会投射到自己亲人或朋友离开的时候，你想到那种遗憾然后那种想念的时候，就很自然而然就会呈现出来。赚人热泪的演技抓住观众眼球，电视剧受欢迎，主题曲也有好口碑。选秀节目常胜军周慧珊演唱片尾曲，好听到让网友留言写下，听到这首歌不知不觉就流泪了。淡出演艺圈七年的周慧珊也终于透过新歌与大家相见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，晚间九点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orld News Nine 陈雅玲世界晚报，给您崭新视野。